YouTube 频道如何经营？哦，影片如果发现那个有方向倒了，影片拍了以后，如果发现方向倒了，哦，再分享，按分享了，按分享，按分享，诶，哦，这个选这个 VIDT RIM 啊，这个就剪辑啊，可以剪辑耶，这个可以剪辑，大概倒了可以转方向嘛，好多可以上传，云端啦、Line 啦、YouTube 啦、YouTube、Line Keep 啦，现实动态啦、Facebook 啦，原来 Facebook 现实动态是从这个手机上传的，所以坐上型电脑看 YouTube 影片，然后分享会出现这个 F，点下去结果出现这两个可以选的，原来可以到电子邮件了，简讯了，原来简讯也可以了，这个也是剪片的嘛，哎呀，这个是剪片的嘞，相簿也可以啊，照片也可以传到相簿，影片制作的桥影，可以增到 Google 地图啊，哎呀，照片呢可以新增到 Google 地图啊，存到云端用对哦，哎呀，拍好了就可以存到云端用对哦，还压缩该视频了，还可以用蓝牙，影片还可以用蓝牙。影片还可以传到 Mega 有申请那个超大空间呢，超大储存空间 Mega 也可以传到 Mega 里。Line 的群组很多，一次就可以传很多人，传给很多人看。影片从手机上传 YouTube 就是这样做的，应该右上角这边有个向右三角形，要能够按才算呢，现在怎么不能按呢？奇怪耶，怎么不能按呢？有时候不顺利就很浪费时间了。不要为了这个搞到都该睡觉不能睡觉。